老铁们，又到饭点了，简简单单，今天不简单了，造两个蛋。好啊，不吃不了这些，两套的。钢筋头子。没辣椒怎么能行呢？哎呀，真硬啊！你咋这样？居然有我，不要！你瞅我干啥？吃完那个，怎么样？吃完那个比较厉害的点儿。完了，喷了，不能没虫吧？又回来了。哎呦我去！别吓我呀！收了，收了。趁点火，
老盖了，得劲儿。